走，走。这个啊，要往那个那里太阳过来。我们家两个。刘星，刘星那边有太阳。我拿一个手。看他的手机，你看过？你好，你说吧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就在看什么？发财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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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发财。你好，你好，哎，发财，发财。鹦鹉啊，你好，你好。发财，发财。进来给老师好。发财，发财。是科技手机。发财，发财，交给妈。好，在这吃东西。好，宝贝儿，猜到妈妈哦。那就不讲了。你好，你好，没东西给他吃的。他不想他好可爱哦。哦，虎皮鹦鹉啊，虎皮鹦鹉挺漂亮的啊。哎。你好，你好，你好。好。终于我有手机。没有。也不用好大了。啊，新菜妈妈菜了好多。哇，清清水包。哇，你看这边，家人。哎呀！别跑啊！快点跑，快点跑出来！孔雀快出来！哇，这还是孔雀。啊，这是白孔雀。看我怎么出来的。这边很多孔雀。过来，我抱你来。出来，出来！出来呀！出来，出来！啊。游客朋友们，我们孔雀餐厅为您提供了鱼丸、碗面，如果有所需要，请大家光临孔雀餐厅。怎么样？那边有很多。哦，那边白白的什么鸟啊？他们会表演。啊。孔雀餐厅为您提供了鱼丸、碗面，如果有所需要，请大家光临孔雀餐厅。
啊，可以。游客朋友们。游客朋友们，我们孔雀餐厅为您提供了鱼丸、碗面，如果有所需要，请大家光临孔雀餐厅。孔雀餐厅所以，我们孔雀餐厅为您提供了鱼丸、碗面，如果有所需要，请大家光临孔雀餐厅。孔雀餐厅所处的位置是在天鹅湖，请大家往上面走。啊，上去看一下那个瀑布吧。啊。看着爸爸，爸爸帮你把背后的。那弄啊，一啊，全要弄啊，弄啊，样。我觉得他不吃了，他都吃饱了。不要喂食了，去上面那个了。你他哎。啊，小心点哦。小米，那米是那米啊？小米是小米。觉得说你用伞跟你去合影一下，来。快点啊！哎，小心！可以用那个。好，再找过来一下。